我们最后再跟老师介绍这个 Smith Pass 哦，那一样的，您就打开之后呢，来这边把它丢出来就好了，这个是不用安装的，丢出来就好了。那丢出来之后呢，打开它，里面一样，这两个有两个啊，那你要用哪一个都没关系，有没有一个执行档？所以您执行了之后，在右下角有没有看到这个旗子？嗯，一样的哈，你可以把藏在里面把它拉出来。那这个东西到底好用在哪里？我先跟老师介绍一下，老师平常抓画面都用哪一个？没有软体就有一个可以用，对不对？键盘上啊，啊，这个里面不是有一个键盘，对不对 ？Print Screen 嘛，好，那是大家最常用的。可是，万一你要的，我们大部分要的画面内容通常不会是全萤幕，对吧？那我们来看看，假设你要的是这样的画面，我就用这样子抓，有没有？我在调整范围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一般大部分抓画面的，你是不是就不能确定的，是不是就不能再换的？这里还可以再调整哦，有没有？调整好，有没有看到这里有一些工具可以用？这里这边基本的没有问题，对啊，好，我比较喜欢它的箭头，你看下面有这种箭头，这样拉过来，不过粗，用滚轮有没有大一点？有没有？这里就是这个滚轮有没有变大一点？哎，那当然这个就没有问题了哈、哦，这个滚轮是变大一点。今天如果你弄好了，我可以直接把它存下来，也可以直接复制到剪贴簿。那甚至啊，我发现啊，下面多出来还可以再调整一下，跟一般的截取软体不一样吧？我、哦、一般是固定画面那个范围之后就不能再改了，它还可以再改，而且怎么样？你可以像我这个一样，如果我不是只要单纯来做截图，而是怎么样？有时候比如说我要去汇款，然后我要比对一下那个账号，老师有没有过便利贴？有哈、哦，来按一下，有没有看到有一个图钉？也就是我这个不是要真的要存起来用的，我只是要比对当便利贴，按下去好了。今天来给你看，不过你可以滚轮放大缩小，我先放旁边，待会我回到这边来，我再来看，这样可不可以做比对？所以你知道为什么我这个一直留在这里了？这样有没有不一样？对不对？所以这个小软体我觉得它有它的优点，所以有些时候我现在常常会说，哎，我就稍微比对一下两个东西资料比对一下，我也可以像这样把那个画面抓下来，我就抓我要的画面，然后我要比对了，按下去，我就可以拿到旁边放，那我就可以切到别的地方直接去看。虽然我没有把它存下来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像这样比对是不是就很简单？当然你真的不要的时候，你可以按右键，这里，来顺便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关闭跟销毁有什么不一样？关闭，来你看在资料夹中检视哈。也就是说，其实我们刚刚做那个动作抓图，它真的有存下来，有没有？那么如果你暂时的关闭掉，它档案会在这里。可是你如果按销毁，有没有发现档案就顺便不见了？就是这样子。而且这个，请问这个贴图下次开机还会不会在？还会呢。哎、欸，这样有没有比较特殊一点？对不对？当然，如果你有需要再编辑它，你可以按右键继续编辑，是不是又进来了？对不对？编辑完了，你可以存起来，或者直接怎么样，打个勾，这样也 OK。所以虽然都是小的东西，可是对我们生活上、工作上是不是帮助就还蛮大的？给老师试试看哦，你要用64，用32都没有关系。